我想不到 DJ 有什么好吃。最近吃到好吃的呢，都是有一间叫 Restaurant 麻阳家呀，它是我帮衬很多回哦，所以今天决定做一个视频，关于这个茶餐室狗屁店的麻阳家呀狗屁店 ，Let's go。在这里吃早餐呢，如果你吃不饱的话，临走前还可以打包蛋挞啊、烧包啊、咖央狗啊，还有还有餐包，它的餐包不错吃。这个福给盖饭呢，是我经常会叫来吃的，他们的海南鸡饭非常好吃，可以大家来帮衬。由于疫情关系呢，很多档口都没有放在碟设上来，都是放在包装袋里面。今天刚好上面有开，这个店上面呢就可以坐着吃。上面的环境呢，今天是只有一个客人罢了，非常清静，大家可以看看环境。平时如果早一点来的话，非常凉爽。麻阳的狗屁店终于开回啦！有我最爱的餐饼，上面还有这个字哦。搞了餐饼，哇，很久没有喝了，现在开回真的是爽！哇，很搞。跟云吞面，这个是我觉得非常好吃的。今天带你们来看一下，来看看这个。虽然它是没有很出名哦，可是它很好吃的哦。尤其是它的叉烧，这个鸡饭是海南鸡饭，这个云吞面，它最特别的地方呢，就是它的叉烧做到非常的酥嫩，非常的柔软，你看每个都，喜欢吃叉烧的朋友看到这个一定流口水哦。吃可以试看，入口即溶嘛，它的肥肉。这里还有一个很好吃的食物呢，是炒粿条。虽然它是
不是槟城人炒，可是它炒得非常不错哦。它这个炒粿条呢，它的最特别的地方就是它这个三包非常好吃，非常喜欢它这个三包。喜欢吃辣的朋友呢，就会喜欢吃这个茶粿条。哇，哇，很胖。在疫情期间呢，它的包装会是用打包的方式的包装，可是它味道依然不减哦。而且它给的料非常充足，你看它的虾这么大一颗，好吃好吃好吃，真的是非常值得一试，建议大家来试试看它的茶粿条哦。一定要吃一定要叫这2个东西：蛋粉蛋跟烤面包。然后吃那一口啊！一点点胡椒粉，搅拌搅拌。好吃。总的来说呢，达曼玛样 Restaurant 这个地方呢，我是非常喜欢的，因为它有很多美食，而且我也是经常来，尤其是这个云吞面跟这个茶粿条，它们是我最爱的食物，而且我吃了有很多次，建议大家得空可以过来试试看，谢谢大家。